这房子是你爸买的，你知道我现在每天压力有多大。有一件事儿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，咱们把这个房子卖掉的话，这个钱用于投资的话，是不是会更符合咱们两个人现在的目前的状况？你是想把这个房子卖了吗？我们之前半夜被赶出来的时候不狼狈吗？那个时候我就下定决心说，一定要有一个自己的房子，永远不会被赶出来的房子。菲菲，我们和那个时候不一样，我现在已经是财务总监，3年之内我一定会发展得很好，我会买一个更大、更好的房子送给你。你怎么敢确定之后就买得起比现在更合适的房子啊？对，我买不起，说到底就是你不相信我。